一样脱了。我靠，这140斤的深蹲我是起不来啊！我操！这不是我的实力，家人们，我跟你说，俺媳妇主要太重了。来吧，你坐肩膀上，我也看见是。俺妈都不用扶，颠都起来了。你看看，你不用扶了，不用扶了。一个爷，你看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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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耶！你说的耶！坐上多呀？俺妈腰围大有点。那跟五指山一样，往上一压都不带动的我。我看着有点缺氧，我眼睛这不是小星星现在。你笑我是不是？你笑我是不是？你看咱大汉一个连妈妈都看不到是不是？我要演